咋转去啊？啊， Hello，这有了吗？免费的，你别，的，这个是免费的，你不要钱，更便宜都是不要钱有啥的？直接了。我也不知道什么。那都气这都气喝。免费的，不用收音机的，嗯，不用是收音机，看盒上，什么玩意儿？播放机，是吧？是吧？不忘记他干嘛在这？这不是广告呗，跟那个一样啊，换糖不换药，这不是葫芦吗？健康咨询热线，还有我给你3级，省得给打电话去。这个还得对了。对了，把联系方式我写买上他这个东西，叫他每买播放器里会带有电话。来跟这吃的嘛爆有的。葫芦。你见过那个爆葫芦的秘密吗？你瞧看过吗？不知道。那它有新家了。那在房子看着了哎，你怎知道的？啊？你怎知道啊？我爷爷一哎，烧的怎么还，有个卡？这是摸着摸着，这个卡是啥卡？活动员呢？有学人啊！你看看，他可能卡3000元的是的，是的。天下父母的艰辛啊！我的妈！那还没拿回拿回来500了。这房子订下来了，订准了，对准了。是一单间啊。自个儿一个小屋，里边有独立的卫生间，自个儿的洗澡，有个小阳台能晾衣裳。那行了，很好，搁这买个这锅还能做饭。做饭。有做饭地方还有。就在阳台上自个儿买个桌子，把锅放桌子上都是满意，我从那门儿窗我得看着安全吗？挺安全的。哎，咱没看看外边有防盗窗吗？那边有窗户上。上班儿，他那个防盗窗是分下边儿的，下边儿就有那个防盗窗，上边儿的话是窗户那边没有是吧？对。自个儿卧室都有锁，能锁。那谁经怕窗户前，还是挺安全的。这个吧，10楼。10楼，哦，那没事啊，爬帮鞋。啊，都是。说他往一般的他往去。3月的这屋里准备个这个扫帚把子，发现有爬的一戳下去。那买个拖把子像点的，也是双对呀啊。反正头上还拿着拖把给调水器。头我把买个长点儿的，一下就在我的那一个，我感觉你那个电棒子那种电棒子挺好，放我床头，那么沉下。那你看到后拿吧。那不用，你留着有就行。古董级别的电棒子了，我的妈呀，俺小伙都有。没给他提灯那个电棒子，不是那个，哎，给提那个电池的。给提灯那个电棒子在哪里搁哪去了？充电的。拿来了，拿来了。拿来了。我真没见过，我找不着了。厨房那个吧。妈对。我说我拿来那个太阳能的。那是太阳能的。